严杰森违规行为，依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第45条一项3款，可处新台币1400元至1800元罚款。另外还需记违规1点。目前本分局尚未收到正式检举，波网民众可于7日内将影像上传交通违规检举专区检举，经查证属实后将依法举发。